李小姐她鼻中隔往这边歪的很厉害，呼吸不太到气啊。所以你这一边是没好呼吸的。对，大脑缺氧，每天昏昏沉沉，睡觉也睡不着，只能用嘴巴呼吸，所以都会打呼。有时候打呼声会把自己吓醒。把自己吓醒是怎么样？所以在做完之后变好看，还可以呼吸变得更好。林医师很厉害，我没有想过鼻整形还可以让呼吸变得更好。你原本是一个歪鼻，那鼻中隔歪的很弯曲的话，就要一并的去做处理。做鼻整形，你本来就是要兼顾到它的外观跟它的呼吸，这两个是分不开的。但为什么有一些医师不要一起帮忙解决？不是每个医师都可以同时处理你的外观跟你的呼吸功能。如果有这方面的需求，还是要找有头颈外科训练背景的医师来做鼻整形，会是比较恰当的。